岁没代表不过有试探。哎呀，落唔到啊，落唔到。教我们有后顾，夜静贪玩，霎眼27岁，时日无拖放，不敢偷懒。黄泉送未了，但斗总不太慢。我哋未走跑车上机金表也讲究，直到世间个个也妒忌，仍不怎么富有，用我尚有换我没有，其实已用尽所拥有，能付出几多心跳来活取一堆堆的发票，人值得中减少几秒，多米一只表，秒速速得紧了，而皮肤竟偷偷松了，为何用到尽了，只知那样紧要。记住那关于光阴的教训，回头走天已暗，你献出了十全。人面跟水晶表面对照，连自己亦都分析不了，得到多于少，也许真的疯了，那个都应该不可笑，灵魂若变迷了，想恋也没心跳，银或金都不紧要，谁做机在世界里看破一生渺渺。嗨，靜婷，我知道你好紧张。我记得阿 Tim Sir 佢有同我讲，不要唱广东歌。系喎，咁点解你要拣系广东歌咧？你为什么要唱咧？点解你要拣广东歌咧？唔系呢首歌系。算是我人生之歌，17岁没代表不过有时间，那天我是有时间，直到我的爸爸过了身，但是湿眼27岁那年是我的妈妈，所以是我的人生之歌。好，交给评审。其实你爸爸妈妈在你身边，你几时唱都得呢只歌，拣嚟今日唱。我哋想爸爸妈妈陪我哋永远，但唔系永远噶嘛。佢离开咗系个肉体啫嘛，佢个 spirit is with you。你而家参加紧比赛，揾个咁冒险嘅嘢去嚟做而家呢个 ，you are taking a risk。Clayton， 而家个问题都唔系你，因为你拣咗广东歌，系你拣咗呢一只广东歌。呢只广东歌系好难唱，因为佢个音域好阔啊。你一嚟嘅时候，啲低音已经系落唔到啦。跟住啲高音咧，上到最高嘅位咧，你又炒咗少少分，變咗你係顯露到你嘅缺點多過你嘅優點。Thank you, Ruth。我知道你想表達，我明白你嘅心意，但係你冇呢個 technique support 呢一首歌，真係 carry 唔到，因為唔好話好喎，直情係 carry 唔到。所以知己知彼，百戰百勝。你今日係輸咗俾自己，揀咗一隻暴露曬自己缺點嘅歌。阿靜婷唔使咁擔心住，因為你個對手係未出場。